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给你们介绍一款非常好用的软件，软件的名字叫做闪电藤。这款软件的话是基于 Logosand 二次开发出来的，所以说它不仅拥有了 Logosand 的基本功能，包括数据的相互传输，只要在同一个局域网内，它可以无缝衔接传输各种数据。同时，它也拥有了其他的功能，比如说更好看的 UI， 再者，软件还可以和网盘绑定，可以更方便的管理网盘。可以说的话，功能比原版更加丰富，更加好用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闪电藤是现一代的文件传输助手，它使用的场景可以在局域网内进行直连，穿透局域网，并且实现 iOS 端、安卓端、Windows 端、macOS 端、Linux 端全覆盖的使用。而且我们可以看着它的 GitHub 上，虽然说 GitHub 它的星只有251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它的简介上，它是基于 Logosand 的二次开发一款局域网传输文件。后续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会支持鸿蒙和 WEB， 逐步代替微信传输和快牙。相信这款软件的话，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应用中，应该来说的话是非常的有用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局域网传输的速度通常是在5到10M 左右，主要的话取决于你的网络速度怎么样，最高能够达到100M 每秒。无论是否在同一个 WiFi 或一个网段，只要能够相互访问即可。那影响网速最大的原因就是 WiFi 设置，在 WiFi 6下，5G 能够达到最大速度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如何下载和安装。安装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来到这个 GitHub 上，有一个 3.1.5， 我们点击一下。如果说有些国内的朋友们无法访问 GitHub 的话，可以直接在官网上进行下载。官网上我们可以看到它支持的版本是比较多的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是下载 Windows 的安装版本。如果说是 Mac 电脑的朋友们，也可以下载 macOS 版本。我们点击下载，然后选择下载，再我们打开文件。安装方式就是下一步就可以了。由于我这里已经安装过了，就不再重复安装了。安装完毕后，我们具体看一下如何使用，以及它和 Logosand 到底有什么区别。安装好之后，我们打开这个闪电藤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和 Logosand 的话是有很大的不一样的。那映入我们眼前的话，就是这个 UI 的话有很大的区别。它其实更像是一款聊天软件。左边的话有3个按钮，一个是连接，一个是文件，一个是剪切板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连接，它其实连接的方式和 Logosand 也有很大的区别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二维码的方式。如果说其他设备想跟你的这台设备进行配对的话，可以用手机进行扫描这个二维码，可以进行快速的连接。这个的话还是非常的方便的。接下来我来讲解一下它有什么特殊的功能。第二种方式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也可以进行手动连接，目标设备的话是否加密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进行手动连接了。那正常情况下的话，我们只要保持我们的设备在同一个局域网内，你只要一打开，它就能够自动连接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我有一台设备是离线的。那在离线的右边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WiFi， 这个 WiFi 的按钮是灰色的。那这样子表明我是在同一个局域网内，有其他设备已经安装了闪电藤，但是它没有在线。好，我们稍等一下，我们用我的手机打开这个闪电藤，我们可以看到我的安卓手机的话已经打开了闪电藤的软件。同时我们可以看到右边的 WiFi 的话已经显示绿色，说明我的手机和我的电脑处在同一个 WiFi 情况下。我们来看一个闪电藤特殊的功能，那就是它的聊天框功能。这个和我们的微信 QQ 实在太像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在右边，它其实很像一个我们的通讯软件的聊天框，比如说很像我们的微信的界面，大家感觉像不像跟微信？在上方我们有4个按钮，第一个是文件，第二个是文件夹，第3个是文本，
第4个是剪切板。也就是说，你如果想要把文件发送到你的另外一个设备里，我们只需要点击这个按钮，点击发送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我点击这个文件，然后选择发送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从我的电脑发送到我的手机，等待手机响应接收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打开，在手机端我们可以看到，只要点击这个接受，就可以把文件接收过来了。这样子我们就完成了一次文件的传输。那同理的情况下，包括文件夹、文本、剪切板都是以同样的方式进行发送的。那我们再来测试一下，我们选择文件夹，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文件夹，里面有很多的文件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点击发送。同样的，我们可以看到手机里面显示的话，有7个文件进行对我的手机进行发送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所有的文件都接收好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闪电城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，那就是它的聊天框功能。刚才我们发送了这些文件，很多时候我们发送给对方，或者说你们发送给朋友、同事的时候，你不了解文字的内容到底是什么意思，或者说对方也不知道你发送的文本大概是讲什么内容的。那很简单，它有一个聊天框功能。比如说我刚才发送的内容，比如说小张，我刚才发送给你一份关于中药的文件，里面有7份文件，其中第3份是重点，请仔细查阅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知道了，我发给小张的这一份文件里面包含了7份文件，其中第3份是重点，让他请仔细查看。也就是说，你可以跟对方沟通，你发了什么东西给他，有没有重点，或者说需要完成什么任务等等，都是非常好用的。在手机上，我们只要打开这个闪电城，就能够看到刚才我用电脑发送给自己的一个消息，可以说的话是非常实用的一个功能。同时在其他设备上，我们也可以回复消息。当你处在公司里面的时候，有些文件发送的时候是需要有一些备注的。另外一种情况就是说，你可能从电脑发送设备到手机上，那也可以发送一段文字，标注一下这发送的内容具体是什么东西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可以方便以后查看，非常的清晰。我认为这是闪电城最重要的一个功能，也是开发者非常有想法的一个功能。闪电城还有一个特殊的功能，那就是它支持网盘绑定，可以方便的管理网盘。我们可以看到上方有一个加号，这里我们点击一下显示菜单，点击加号之后，我们下面可以看到有一个添加云盘，我们点击添加一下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先注册一个账号，比如说我们注册一下，注册好之后，我们重新点击这个加号，然后添加云盘。添加云盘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云盘服务商这里有列表的，我们可以添加常规的网盘，也可以添加123和坚果云。根据我自己的观测的话，123云盘和坚果云盘的话，速度是比较快的。那添加网盘的话也是非常简单，我们只要在这里输入服务器的地址，包括网盘的账号、密码，点击添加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使用了。那这个功能的话也是比较有创新的。好的，这款闪电城的话，应该来说的话，在原版的基础上更加的丰富，更加的好用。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软件会更加的受欢迎。好的，感谢你们的观看，下次再见。